这个马戏团的人可惹不起，里面的变脸演员竟是真的怪物，有口吐真言的喷火，还有力大无穷的巨魔怪，更可怕的是，就连秃头老板都能变成发亮浓密的吸脊怪。他把尾森怪物的形态转换，包装成了魔幻变脸秀。人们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纷纷买门票过来观看。只见老板一皮鞭甩下，被抽痛的狼人当即现出原形，接着老板直接一枪打晕他。结束了这紧张又刺激的表演，看到这操作，现场的人不仅不害怕，反而赞叹起了演员们的演技厉害。而老板也因此赚了不少钱。 可他万万没想到，自己会为此付出惨痛的代价。这天，狼人杰克表演完最后一个节目后，来到后台换衣服。因为每天都要中一次枪，虽说他恢复能力强，但也经不住这般操作，在枪伤的刺痛下，有时就会控制不住脾气，现出原形。为了不引起恐慌，他只能借九霄腾控制形态。 可就在他出门透气时，正好碰上了刚刚来看表演的女观众。他们看到杰克这副帅气的面容，加上手中那瓶砖马提尼，一下子就被他的气质迷倒，便邀请他回家一起喝一杯。没等杰克答应，他就被强行拉上了车。而这一幕正好被老板看到了。很快，杰克来到了他们家里，担心自己会突然现出原形吓到两人，他赶紧炫了几杯酒下去。而两个女孩看他喝上头了，便想让他面对面表演一次狼人变脸。 一开始，女孩们先是引诱他表演，可看到杰克拒绝后，其中一个女孩竟直接扇了他一巴掌，却不料这操作直接惹怒了本就控制不住情绪的杰克。只见他红温瞬间拉满，当即就现出了原形。第二天，等警察赶到现场时，两个女孩已经凉透了。老吴说他的邻居今早吃宵夜刚回来。 就看到女孩家开着门，一进去就发现了尸体。看着女孩身上的撕裂伤，本以为是附近的野兽入侵导致，可门窗并没有被破坏，甚至连一点打斗痕迹都没有。这时，阿伟发现尸体身上都有一张马戏团的门票护券，看来事发前他们都去过那里。阿强隐约感觉不对劲，于是他们顺着这条线索前往马戏团进行调查。一进去就正好碰到他们在表演，本以为是正经的演出，却不料台上的演员竟然全是韦森。只见老板一鞭子抽过。 韦森分分现出原形，观众们看到后不以为意，但这一幕却让阿伟十分震惊。为了不引起台上的韦森注意，身为格林的阿强只好站在后面观看全场。现在只要在评论区输入保护动物，就会出现一个随机动物特写。快看看你的韦森动物是什么吧！表演结束后，演员们来到后台复盘表演流程。杰克因为不想再挨枪子，便建议老板换个形式表演，毕竟门票那么贵，大家天天被鞭子抽，也才分到了零头。说完，老板果断拒绝了他，还把他痛批一顿，说这些年不都是这样吗？门票哪里贵了，不要睁着眼睛乱说。当马戏团老板很难的，为了让演员们闭嘴。 老板挨个挑了他们身上的毛病，见此情形，演员们都不敢说话。这时，阿强两人来到后台，拿出了女孩的照片，问他们昨晚有没有见过。得知女孩遇害后，老板表示自己没见过。可当照片转到杰克面前时，他却紧张了起来，眼里也透出了红光。这一幕正好被阿强看在眼里，老板见状，连忙扯过话题，称这里每天都有表演，他们不可能记住每个观众的长相，但他非常愿意帮忙。为了引开阿强的注意，还带着两人去拿演员名单配合调查。 看到两人离开，杰克也松了一口气。来到房车后，老板主动交出了名单，表示自己的演员都是好孩子，不可能做出杀人的勾当。但这话并没有让两人放下疑心。阿强本想问他面具的事，看看他会不会也现出原形，没曾想老板却淡定地说道：“You make them? No, they're made in China. It's a tradition that goes back 4,000 years of mask making. These people are real craftsmen.” 问不到什么有用的线索，两人只好离开。此时，杰克的狐妖女友洛斯来到帐篷找到他。刚刚他就看出了杰克的异常，在一通逼问下，杰克承认了昨晚和女孩们见过面，但喝完酒变了脸后，自己什么都不记得，更不知道他们怎么死掉的。说着说着，杰克再次激动了起来，眼看自己又要失控，他只想用酒麻痹自己。没曾想，洛斯竟抢过酒瓶，直接摔碎。看到这一幕，杰克再次失控，当即推倒女友，摔在了玻璃渣上，直到听见动静的老板赶来。 他才清醒过来，看到女友受伤后，他躲到一旁自责不已。而老板看到洛斯的腿伤，气得嘴都歪了，怒斥杰克搞砸了一切，因为少了狐妖，表演就不完整，相当于少赚了一笔钱。于是他让手下给狐妖疗伤的同时，再去招一个韦森过来顶班。此时，阿强两人也查到了马戏团相关的事，他们发现三年前马戏团演出过的地方都有极其命案，而这三年里有不少演员半路辞职，只有狼人杰克没有离开。虽然他有很大的嫌疑，但没有直接证据证明。 他就是杀死女孩的凶手，而马戏团过两天就要换地方表演。为了找到证据，阿强只能找到阿郎帮忙。得知有韦森在做马戏团表演，阿郎淡定地表示，这种表演在几百年前就有了，当时被称为韦森嘉年华。
组织者通过韦森转换形态的表演，赚取大量的门票。而那些表演的韦森都是被强迫的。看来现在的马戏团就是用了以前的套路赚钱。更可怕的是，如果韦森经常被强迫现出原形，久而久之就会精神分裂，最终永远变不回原样。而这也叫做通体验。得了这种病的韦森，到最后只能被原始欲望控制。阿强听完顿感不妙，看来杰克可能就是杀害女孩的真凶。为了找到关键证据，阿强让阿郎夫妻俩帮忙去马戏团调查。 而他则是回警局调查杰克的更多资料。很快，阿郎两人来到了马戏团，没想到罗莎却被他们误认成了过来顶班的狐妖。见状，他让阿郎在原地等待，自己则是进去一探究竟。接着进行了一轮面试后，马戏团老板对罗莎非常满意，当即让他去换衣服准备表演。来到后台后，罗莎遇到了洛斯，得知罗莎是来顶班的狐妖，他好心的劝其离开，说这工作就是拿命换钱。罗莎见状，直接问他是不是和通体变有关。 见他没有回应，罗莎说自己可以帮他。听完，洛斯也交代了真相。他说自己的男友杰克离通体变不远了，但自己不知道如何是好，因为他是马戏团的压轴戏，老板不可能让他离开的。看着罗莎越问越多，洛斯担心被老板发现，便让他赶紧去换衣服。顶完班后就不要回来了，没办法，罗莎只能继续行动。而警局这边，阿伟调查杰克的信息时，又发现了新的线索。 10年前，马戏团演出的地方也发生了几起命案，而杰克在那时并没有入职，其他演员也是10年后才加入的，除去他们，只有马戏团老板一人了。看来这起案件没那么简单，两人赶忙前往马戏团调查老板。此时，罗莎已经换好了衣服，当杰克看到他后，竟觉得罗莎是来抢他女友的饭碗，当即就想赶走罗莎。就在这时，老板现出狮子怪原形，怒斥他不要破坏自己的演出，把杰克推进笼子后，还小声的警告他，昨晚他离开女孩家后，要不是自己帮他收拾烂摊子。 他昨晚早就被女孩报警抓走了。听完，杰克当场崩溃，而在场的人也不敢吱声。看来老板为了榨干他们，可能早就抓住了他们的把柄。很快，表演开始了，阿郎也在台下随时准备行动。刚开始，其他演员的表演都很配合，可到了杰克表演时，他因为情绪崩溃，当场就失控了。看来他离通体变不远了。而老板本想将错就错，继续表演，没想到一枪过去，杰克并没有倒下。 还被他一把推下了台，而罗莎也被他盯上了。阿郎见状，果断显出原形，上前扑倒杰克和他打了起来。在挨了几十拳后，杰克终于清醒了过来。这时，阿强两人也赶到现场，老板看到来人是位格林后，他直接被吓出了原形，果断转头就跑。他来到了一个魔镜房里，本以为自己可以逃过一劫，没想到却被手下的演员围在了里面。老板看到这举动，不仅不慌，反而还想起他们的脑子。 然而，演员们早就受够了这种日子，没等老板反应过来，他就被喷火龙烧成了烤西鸡。随着老板的死，马戏团的演员们不用再忍受这种压迫，他们也解散了马戏团。按照罗莎给的地址，带着杰克前去治疗。而案件也因韦森的参与被定为了悬案结束。但好在一切罪恶的源头都被切断。如果你被人强迫去做某件事情，你会拒绝还是顺从呢？我是椰球，咱们下期见。